家好，欢迎收听台湾俗谚。今仔日要甲大家介绍的俗谚是“贼心猪鼻喙”。伊的意思是讲，一个人表面上假甲足猪鼻善良，嘴脸讲甲足好听，态度嘛表现甲足亲切，袂输德行诚好的款。毋过心内想的，煞拢是无好的代志，也就是嘴讲的拢仁义道德，头壳想的拢乌鲁木齐。就亲像有的政治人物，选举进前讲伊会为民为国，选调了后，毋但政见无做，阁四界收科米上，咱就会使讲伊是贼心猪鼻喙。以上感谢收听。